下自我介绍。大家好，我是白斌，今年42岁，来自重庆。身高多少？我身高1.35米。这是怎么回事？2-3岁的时候，我们家邻居把我抱着这样玩，把这个腰闪了一下，哭得很厉害的时候，我们就去看医生，医生就说我是得了那种脊柱结核，俗称就叫佝偻病，根本都没办法治了。这对于生活上来说有什么影响？我的个子长不高，在行动上也是很不方便的。这个脊柱变形了，几乎上是90度了。那时候我走在街上嘛，很多人就像围着我转，看稀奇那样的。那个时候我真的想找个地方躲起来。你今年42，结婚了吗？结婚了，我还有一个儿子，还有一个女儿。妻子来了吗？妻子今天来了。来，掌声有请于碧英。大家做一下自我介绍。大家好，我叫于碧英，来自重庆，今年32岁了。两人相差10岁啊，你们俩怎么认识的？街上第一天碰到他了，在那个车站偶然相遇嘛。第二天，他就找人到我家里来提亲。他？对。向你提亲？对。你们先结婚后恋爱？是的。我就是在街上看到他一眼，然后我回家就跟我的亲戚这些说了，然后就我自己找媒人，然后就去说了。你也太快了。其实我们两个就是一个村的，而且是一个队的。哦。他们家和我们家大概就是100米的距离。嗯。我们那个队的小孩子基本上都跑到我们家来玩，然后他也经常带着他的弟弟到我们家里来玩。嗯。过后我们长大了嘛，就出去打工了，打工了就见面很少了。所以你们其实小时候是认识的。对对对。啊，到后来彼此之间没有原来那么了解了。只是童年成长在一起。2005年那一天我回来，在街上第一天碰到他了。在人群中多看了他一眼。第一天在车站相遇，打工回来。第二天你老人家就上门提亲，继续了解。第三天发生了什么？第三天我就买了一条烟，那时候烟一条烟是60块钱。嗯。我就去看望他的爸爸妈妈，就当做那个聘礼。然后第四天的话，我和他就去我们那个民政局办了那个结婚证。哇，这不是闪婚啊，这是闪电婚呀。第五天我们就在那个小酒店里面摆了3桌酒席，举办了一个简单的结婚宴。你们效率够高的，这闪得多彻底。然后我们那个新房也是在我们镇上那个旅店里面。父母都来了吗？父母都来了。你父母是同意的？我父母肯定同意的。他父母后来怎么同意了？你说服了？我妈妈是一直都不同意的，她说你肯定疯了，她说你嫁个残疾人以后的日子怎么过呀，她说你肯定是那个脑筋出问题了，这什么的，我不管他的，我就跟他说，我说反正我觉得他很好的，我想嫁给他。那时候，在他决定和我结婚之前嘛，就好几个男孩子向他提亲，啊，他都没答应，嗯，最后就选了我。瞧你嘚瑟的，对吧？就那事后证明，在生活当中，他是你心目当中那个男人吗？到底有哪些彼此互相非常刻骨铭心的感动的事情，让我们来看看你的决定是否是正确。就是说我们在外面打工的时候吧，他也只要不上班了，有空闲，他就会骑自行车带我去海边玩，看海。一骑自行车从我们住的地方要到海边要骑2个小时左右吧。他本来就残疾，这个腿都比一般的人都不一样的，然后他愿意带着我。他最喜欢就是带我去海边玩。还有吗？还有就是后面我看他老是用自行车带我，挺辛苦的。我就说我自己学吧，学会了我们两个出去玩的时候你就没那么辛苦了。可能我也学得有点会骑了吧，结果我骑着骑着一下子就掉沟里面去了吧。他一回头就没看到人了，整个人就在沟里。他就把那个想都不想，自行车都丢一边了，赶快跑回来找。然后把我从沟里拉起来，就转来转去的看你摔到哪里，痛不痛啊，怎么。我看到那个紧张，我就觉得这个人真的是挺好的。还有什么更感动的？那有一次就是那个圆管
啊，什么？我们那个厂里面的，我们是要铝合金厂嘛。啊。那个圆管堆得很高的，大概有5米多高。我刚开始看到他坐在那个圆管下面休息，那些干活干累了坐在那休息。当我走进车间的时候，我就听到外面啪啪啪啪啪的响，我就知道那个圆管肯定倒了。嗯。我就赶忙跑出来，我就把那个圆管叭叭叭，我都以为把它压在下面了。我就赶快不要命的扒那个圆管，最后扒了也没看见人。然后我旁边的那个那些同事，他都笑我，他说白冰，他你怎么那么紧张？你老婆啊，你老婆早就走开了。那、结果他站在那些人都在笑他。生活当中有没有最艰难的时候？就是最艰难的应该是我老公做手术的那个时候，他得那个横纹肌肉瘤的时候吧，检查了好几天，结果那个医生把我叫到他办公室，他告诉我你老公得的是横纹肌肉瘤，然后我说。找不到嘛，他说来我背你出去玩，背你出去呼吸新鲜空气。他也是80多斤，我也是80多斤，然后他就背着我在那个医院的走道里面这样转，转了一圈又一圈，当我感觉到我整个人从他背上再往下滑的时候，我就知道他已经背不动了。然后我就说不要背了，还是把我背到病房里去吧。他说还可以，他说我再坚持2圈，那个时候我特别感动。还有最感动的时候就是，我们现在在农村，我要干重活嘛，我们种的红薯，那个一背的话大概有80-90斤重，他从来都不让我背的，都是他一个人背。嗯。然后重活他从来都不让我干。晚上回来的话还要帮我洗头，还要帮我搓背。你自己不能洗头吗？我自己能洗，但大家帮我洗。哦。但我这个背上我这个手这样缓不过去。然后他这个手天天在家里干农活都已经是满是那个茧疤和那个裂开的口子。嗯。他整双手都是这样，所以这件事我很感动。你身体这个状况孩子没有受到什么影响？大女儿的话，她脸上长的那个血管瘤，就是15天，刚生下来15天，我们就发现那个脸上有一点红的，就去医院看，那个医生都说是那个血管瘤。听到这个血管瘤嘛，我们就心里害怕了。你听到那个瘤，我们就很害怕了。然后他说那个嘉兴的医院建议我们，他说你们到大点的医院去检查一下。那好嘛，我们就我那时候我就和他带着我们的那个大女儿，那时候才10几天的大女儿，到上海。到了上海，我们又是人生地不熟的地方，坐出租车呀，那又太贵了。我们跟那时候根本我们的工资根本上都不够付那点钱，所以说我们就只有我就买了一张地图，我就跟着那个线路走，大概一走就是2-3个小时。他抱着小孩，
我提着那个行李。有的时候走不了了，嗯，太累了，就干脆抱着小孩就这样坐在那个地上，坐在路边上歇一下，歇个几分钟，起来又开始走。因为要找医院嘛，你一直歇也不行的，就是歇一下差不多，赶快又抱着小孩到处去找医院。真的非常困难，困难到就是说为了抱着孩子自己浑身是汗，是吧？是的，那时候我们就是吃方便面，因为不舍得花钱嘛，啊，女儿要治病，所以这俩孩子孝顺挺孝顺的。他，你像我女儿的话，嗯，她早上起来把那个饭菜呀，热好，叫弟弟起来吃。还有像我有时候感冒啊，她都会给我拿药啊，她来摸一下我额头这些。她说，妈妈你哪里不舒服啊，这些她就关心我。有的时候像我干活手这些弄出血啊什么的，她都跑过来帮我吹一下，这样妈妈你痛不痛啊，这些。这个小的这个儿子嘛，虽然说才8岁，但是马上吃完饭他就不用这些说，他马上把碗这些全部弄好，拿到洗碗槽里面去洗得干干净净的。洗完了，妈妈你还要我帮忙吗？还有活给我干吗？然后我就觉得两个孩子都是挺孝顺的。孩子眼瞅着要读高中读大学，这多少花钱。是的。对于将来的生活有什么期待吗？或者说今天的心愿是谁的心愿？来，上前一步说出你的幸福心愿。我的幸福心愿是为我的老婆建立一个小型的家庭农场，谢谢。好，谢谢。来，请回来。家庭农场？对。是种什么东西啊？就种点瓜果蔬菜，然后养点鸡，养点鱼，养点鸭那些的，纯天然的，绿色的。绿色啊，有机的。啊，对，我不放那些肥料，不打农药。你懂这个技术？我现在正在努力的学。总共要多少亩地？我那个总共的面积的话，也就是2-3亩的位样子。需要多少钱？预算了一下，大概是20000块钱就够了。20000块钱就够了。对。你这个养殖计划非常好，但是一定要科学养殖。对，鸡鱼这些活物哈，要跟那个技术员多联络，他们会帮助你的，所以我相信你能做好这件事情。我们梅尔牧医院呢也愿意支持你。谢谢谢谢谢谢。因为其实现在很多农副产品都是在网上销售的。有的。那我自己呢，就我的家里面一直也在定期向人采购，然后他一买就是一年这样的。其实我觉得这个形式还是蛮好的，所以如果你们愿意未来在这个网上进行销售的话，那么我们可以全力的支持你们，从资金到这个人员到所有的这方面的技术的支持，我们都会帮到你们，也希望你们能够永远幸福。谢谢谢谢谢谢。我们长春康达医院减肥中心呢，愿意助力你圆梦，希望你们通过自己的劳动，把自己的小日子过得红红火火的，把自己的儿女呢抚养成人。谢谢谢谢谢谢。你们这个项目呢，我觉得挺好啊。如果你能做得好的话，我们几位嘉宾都会成为你的忠实的用户吧。啊，那没问题。啊，北京精益教育呢，愿意助力你们的梦想。你们那个老二，他的这个每年的课外书籍包括文具从我这儿给你出。啊，谢谢谢谢。谢谢。我们终于知道了，在这个世界上还真有1、2、3、4、5的爱情。第一天相遇，第二天提亲，第三天送聘礼，第4天领证，第5天摆酒席。是的。啊，希望能够走到很远很远。谢谢谢谢。啊，能够一直就这么幸福的下去，好不好？祝你们心愿早日实现。谢谢再见。